呢一粒喺亚马逊雨林被发现嘅 popcorn， 其实系厄瓜多尔当地嘅一种虫嚟噶，名叫飞虱或者扁平状飞虱。因为佢哋嘅腹部会分泌一啲蜡质，所以睇起上嚟就好似有雪花嘅绒毛咁啦。呢一条黄金色带啲黑点嘅海鳗，大家都会叫佢做香蕉鳗，我都觉得好似啊，系嚟自南美海岸嘅珊瑚礁噶。佢哋同火珊瑚鳗系同一种物种嚟噶。呢一只系长颈象鼻虫，系马达加斯加岛上生活嘅一种奇特昆虫。佢有好似长颈鹿咁长嘅颈，而雄性嘅颈部系比雌性再长两三倍。特殊嘅颈部结构，除咗可以用嚟筑巢之外，仲可以用嚟当武器噶。呢一条柳叶状嘅透明鱼，原来最后可以蜕变成一种罕见嘅鳗鱼噶。佢嘅血液里面冇红血球，冇骨络，冇内脏，只有眼睛同埋身体嘅轮廓，所以平时好难发现到噶。夏威夷短尾乌贼多数都喺夜晚先至出嚟揾食噶，而朝头早咧，佢哋就会匿埋喺啲沙里边，而且仲会用竹梳遮埋对眼，彻底咁隐藏自己，免得做咗其他海洋生物嘅点心啊！大家好，欢迎嚟到世界十大呢个频道，条片未完噶，不过睇到一半，想求下大家先俾个 like 我啊！跟住落嚟嘅生物，如果大家都未见过嘅话，就分享影片俾朋友，大家一起长知识啊嘛！呢一种剑齿鱼，因为佢哋只会生活喺水深完全用肉眼都睇唔到任何嘢嘅水域里面，目的就系为咗避开一啲掠食性嘅金鲳鱼，所以喺过去30年里面，只系俾人类发现过8次咋。俗语都有话，有麝自然香。原来麝香呢种香料就系提炼自红麝香线囊中里面嘅分泌物。由于麝香系一种非常之名贵嘅药材，为咗得到麝香，人类不断咁猎杀佢哋，令到呢一种物种嘅数量急剧下降。阿尔泰山羊喺俄罗斯已经被列入为濒临灭绝物种噶啦。早在1934年，当时的政府已经是命令准宰杀阿尔泰山羊，但是当时就没人理啦，继续猎杀这种羊来吃的，搞到他们的数目按倍数锐减。文说这种尖子章鱼呢，在本世纪只是出现过2次而已，最近的一次就在澳洲的大堡礁被一个海洋生物学家发现的。呢一种章鱼雌性长2米，但系雄性一般只系得几厘米长嘅啫，你哋话怪唔怪呢？昆虫进化到啲花纹生到对眼一样咧，目的就系要吓走啲捕食者。不过呢一种毛虫仲厉害，佢直情扮埋条蛇。除非你喜欢吃蛇筋，如果不是你都不会埋它身吧。我会找更多有趣的动物资料来做影片的，希望大家继续支持世界十大这条频道。喂，不过支持不是只有个港字的，希望大家可以按赞、按分享、按订阅、按订阅隔离的钟仔，咁就真係掂晒啦。